52.9度，这是人类能承受得了的室外气温吗？不管你能不能承受得了，今天印度首都新德里的一个气象观测站就录得了这个史上的最高温度。当然，也有人说这是不是非常非常极端的现象？甚至有人质疑印度的气温真的有这么高吗？但过去几周以来，整个印度非常非常多的城市都是40度、50度以上的高温，甚至新德里地区的最高气温记录也在不断的被刷新从49.9度到52.3度，再到52.9度。52.9度是个什么概念呀？我想，可能大多数中国人从来没有体验过这般的极端高温。咱们的几大火炉城市以往你说最高温38度、40度也就顶天了。尤其是咱们知道，人正常的体温是37度左右。换句话讲，室温如果超过40度，那就是比你体温还高了。所以咱们经常戏称这种天气叫桑拿天。可是我觉得比起我国的很多火炉城市，人家印度这个才能妥妥的叫桑拿天。北方有很多大澡堂子很多人呢也愿意泡澡。可是您知道泡澡的温度有多高吗？一般比较讲究的澡堂子都有2个池子，温水池和热水池。温水池呢大概是39度到40度，热水池呢大概是45度。对大部分人来讲在这个温水池待个10几20分钟还是挺舒服的，而热水池呢恐怕只有少数耐得住热的人呢才能在那里面待个几分钟而已。毕竟45度的温度实在是太高了。可是您能想象得到吗？印度今天的极端气温已经52.9度了，甚至有朋友说好像搞这个低温慢烤牛肉大概就是52、3度也就是说，今天印度人如果长期停留在52.9这个温度下，那么印度人会被烤成人干的。当然我们也知道，这个52.9度呢是一天之中的最高温。你如果在树荫之下或者在傍晚没有这么热，但那也够要命的了。尤其是有人还说气温52度，那么柏油马路上恐怕就是70度甚至80度了。这个时候在室外暴露在阳光下的金属你要更小心了，因为那个金属的温度有可能达到上百度。也就是说，如果你不小心碰到了裸露在室外阳光下的金属，你是有可能被烫伤的。当然还有个例子我们都举过很多次了，就是今天印度这个气温你把一个鸡蛋磕碎了打到马路上，估计用不了多长时间这个鸡蛋就熟了。所以我们真是替印度人捏一把汗呢。有网友甚至给我们看了中印两国的边境地图，高高的喜马拉雅山不单是个天然的屏障，而且帮我们把这个炎热阻隔掉了。喜马拉雅山的一侧呢，印度的国土上是高达38度、40度的发红的土地，而咱们这一侧呢，现在还10几度，晚上睡觉还要盖被呢。尤其是很多人都表示说今年夏天似乎来得挺晚的。很多城市不像去年前年那样的热，而东北的很多城市现在最高温还不到20度，有的时候真是出门都得穿棉袄是我觉得作为中国人真的是很幸运的，因为我们的气温真是比印度舒服的多了。祖宗严选，这是真的没错呀。当然从另外一个角度上讲，我们也知道印度历年来最热的月份是这个4月份、5月份、6月份，而我国很多城市最热的月份呢是7月份、8月份。所以换句话讲，我们最热的季节还没有到来。但是对于广大中国人来讲，哪怕最热的季节到来又怎么样？即便室外温度很高很高，我们也不会像印度人那样几十万人遭灾，甚至几万人死于炎热。为什么？现代社会嘛，我们有工具嘛，我们有电扇，我们有空调嘛。大家知道吗？
已故的新加坡前总理李光耀曾经说过这么一段话，他说20世纪人类最伟大的发明是什么呢？是空调。为什么李光耀会有这样的说法呢？李光耀解释说因为从历史上看那些比较成熟的国家、大的经济体基本上都在北半球，都在温带。为什么？因为进入现代文明之前热带地区实在是太热了，过于炎热的气候使得人无心工作。可是进入到现代文明社会之后呢，人类发明了空调。像新加坡这样的热带、亚热带国家呢，它的老百姓可以长久的在空调房中工作生活，气温对他们的影响已经几乎被降到0了，这才使得新加坡被建设成为一个发达的花园国家。所以李光耀说如果没有空调发明的话，那么现在的新加坡绝对不会经济如此繁荣，因为光热就已经使得人无心工作了。我觉得李光耀的说法挺对的，中国人又何尝不是这样呢？回想10几20年前，炎炎夏日到来之际，如果没有空调电扇，那真的大家都想躺平算了。尤其是对于我国几大火炉城市，大家知道20多年前是个什么景象吗？一到晚间大量的居民都要睡到大马路上。为什么不在家里睡呢？因为家里实在是太热了。可是当家家户户都拥有空调之后，今天不管气温高到什么状态，我们就很少见到有在外面睡觉的人了。同样印度能解决这个问题吗？解决不了。印度今天已经贵为全球第5大经济体了。莫迪老先生甚至说，再给他5年，他将带领印度把德国和日本抛在后面，成为全球前3大经济体。西方世界也不断吹捧印度，说印度经济发展非常迅速，印度有着14亿人口，比中国更年轻，印度未来会成为全球的经济增长引擎。但是就热这一个问题，印度就解决不了。有很多人说不对解决热这个问题，其实在当代社会已经很简单了，只要多装空调不就可以解决吗？尤其是越热的地方这个空调它越愿意把温度打得更低。比如说有去香港旅游的朋友们都有这样的经验香港的写字间里，香港的大商场里，那个空调温度都达到22、23度，以至于炎炎夏日你都得穿长袖衬衫，甚至披个外套穿西装才能御寒，御的这个空调的寒。那么对于这样的热，只要开空调不就解决了吗？是我们有点这个饱汉子不知饿汉子饥了，我们有点何不食肉糜了。对于今天的印度来讲，恰恰是空调解决不了2个层面解决不了。第一，就是印度人还是比较贫穷的，买不起空调。对于今天的中国家庭来讲买个1批 1.5P 的空调大概就是2000多块钱，杂牌的可能还不到2000呢。这也就是一个普通劳动力半个月的工资而已。如果需要，我想几乎是家家户户都买得起空调的。可是印度不这样印度的人均 GDP 大概只有我们的1/5左右，印度普通人一个月的收入也就1000，再加上空调产业不发达，所以印度的空调卖的比我们还贵，因此空调对印度老百姓来讲妥妥的是个大件儿。是一多半人现在家中连厕所都没有，你能指望他去买空调吗？而另一方面，这又是个老生常谈的话题了。印度不单是没有空调，印度更关键的是没有电。电对于一个现代化的工业国家来讲有多重要，我们都非常清楚。前2天我们还说富士康遭到了越南政府的警告，人家要求他们把产能降低30%。为什么呢？因为越南缺电呀。同样印度恐怕比越南还要缺电。印度很多的居民小区有的时候连日常的供电都保证不了，那么空调这样大功率的用电器他们更是用不了了。
咱们可以想见一下，一个普通的印度居民小区，平时还接长不短的停一回电，家里这个电灯都供不上。如果家家户户都买了空调，那我估计这个小区的变电站都得爆炸呀。是啊，由于缺电，使得印度根本就没法用空调来制冷，而整个印度的空调普及率呢，连5%都没有。所以，这样一个还生活在前现代的国家，他们如何与我们竞争呢？更为关键的是，大家知道吗？对于今天的印度老百姓来讲，热只是他们需要抵御的一个层面，更为关键的是，印度的污染有多么严重，那是人所共知的。前些日子不就有一个欧洲国家的大使发布视频称吗？他们国家驻印大使馆外面通通都是垃圾。这可是印度首都啊，这可是印度的首善之区啊，都已经脏乱差成这个样子了。而别的地方呢？以往我们一想起印度，就想起恒河水的恶臭，就想起满地垃圾粪便的印度大街。可是今天这些印度大街，它的气温达不到50度吧，40多度总有。我们能想象吗？本来就是垃圾满地的印度大街上，再加上这么高的气温，这个味道将发酵到什么状态呀？当然，也有人说实话，大家不要太担心，除了气味之外啊，别的倒没啥。因为这么高的温度，很多病毒细菌都已经杀死了，这对印度来讲，倒不失为一种高温消毒的好方法。所以，印度人常年生活在如此脏乱差而恶臭的环境之中。您别说，印度人还活得好好的，只是刚刚到印度的人恐怕实在接受不了这样恶劣的生存环境呀。所以我觉得对于印度政府来讲， GDP 不断增长固然重要，可是它的这个环境是不是也到了要好好治理的时候了呢？照吕拍案，本回书着落在此。欲知大千世界尚有何等惊奇，自然是且听下回分解。